来了来了，煎蛋了煎蛋了。今天鸭子回棚子了，鸭子那里边的蛋咱今天就先不煎，直接搁外边的窝煎一煎得了。反正鸭蛋也没几个。呀，这里鹅蛋可不少啊，这是10个鹅蛋，这个真干净。这个那几个造的你看没有这个白净。这大鹅蛋3个。6个，9个，10个，没少下呀。这里边是2个鸡蛋，看看这边，出去去，起来，4个鹅蛋，这就是14个了。这边还有仨，这是17个。今天这鹅蛋可没少搂啊！我就是在这儿新发现了一窝鸡蛋，全是绿壳的。看看这几个了，9个，9个。瞅这蛋壳的色儿，好像还不是全是一个鸡下的，不一样的。你看，但是我看见的是一个就是土黄色的一个老母鸡，然后那个冠是黑色的。这里边9个，我给它留一个呗，是不是省得它换地方？先给它留一个，然后到时候回头再给它换成引蛋。看看这边吧，这鹅先回来了，真忙到人呢。没有，它这5个。哎，5个鸡蛋，几个？3个。这里边5个。这里没有。这里2个鸡蛋，这里边2个。这里是3个非洲雁蛋。这里边2个。他又搁这儿了。去，还是给他扔出去啊！扔出去再捡，要不他叨人。2个，里边没有。这里也没有。2个，这地上有一个鹅蛋。哎，一个。刚才是17个，加这18个了，真不错呀！看这儿有个蛋，这是我搁这旁边的苞米地里捡，就在这块吧，这一片我搁这装苞米盖子，然后我一拿，就发现有这么一个鸡蛋。看看这非洲雁这有没有蛋？有没有蛋？今天你连个蛋都没有，你搂个什么劲儿呢？咱说，这里是9个鸡蛋，4个，9个，这里边4个，
这里又有蛋碎了，瞅瞅，这还行，没怎么太粘着。这个糟了，这是俩。